我觉得他是讲义气的人，我是相信他的。啊，拍摄这脸不是我们打的，这脸可是不好说。自从六月中信金被搜索以来，辜仲亮又是之前的红火案，又是涉嫌挪用公款，已经是自顾不暇了。结果怎么知道，一直对中信金虎视眈眈的润泰集团总裁尹衍梁，想让建基公司趁机攻下中信金，但辜家的百年大业，辜仲亮怎么可能坐视不管？他除了去找外资帮忙，还找了凯基委托书大王张永祥，还有过去的死对头元大金控马维成帮忙收委托书。当然不愿意看到尹衍梁南山人寿做大的国泰金、富邦金、蔡宏图跟蔡明忠也很可能会出手帮忙辜仲亮。除了到处讨救兵，辜仲亮还也许可以放个大绝，那就是实现以前蔡宏图曾经提议过的，把中信金与国泰金合并，由国泰管理保险，中信掌管银行。这场中信金保卫战，到底最后辜仲亮能不能抵挡得住来势汹汹的尹衍梁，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